摆好两个垫子后，大神官叫悟空坐在垫子上。悟空询问大神官，这个金色果实难道就是这就是第六宇宙的星界王神，他即将诞生，当你们两个人的生命相互连接绑定的那一刻，他就会诞生。虽然整件事情让他感觉很奇怪，但悟空只能顺其自然。众人开始手牵手，大神官告诫悟空，现在我要你彻底清空你脑中杂念，这也是仪式中至关重要的一项。穿上了破坏神的衣服，悟空感受不到自己的任何不同，但是他的面前出现了一张可爱的脸。对方跟悟空打了个招呼，你是什么时候出现的？我怎么什么都没看到？那是因为刚刚你的眼睛是闭上的呀，你这个笨蛋。悟空上下打量了一番界王神，我都不知道界王神原来还有女的。实际上我们界王神是没有性别的，但有些人可能天生就具有女性的外表。很荣幸与你相见，我是厉爱。悟空也介绍了一下自己，你们俩可以相处成这样很好，因为从这一刻起你们的生命就被连接起来了，你们需要为了宇宙的利益而共同和谐的工作。悟空举手提问，大神官大人，我有一个问题，我感觉我的身体与之前没有任何的不同，是不是出了什么问题？不，仪式是正确的，你会逐渐感受到你身体的变化，因为从那一刻起你的身体已经停止衰老，并且已经成为了神，至少您穿上这身衣服比象帕大人穿着更帅气呢。悟空这才注意到自己的衣服，我什么时候穿上的？界王神叫大家向新的界王神力爱与新的破坏神孙悟空致敬。所有天使和破坏神鞠躬后，大神官继续说道，孙悟空和力爱，从即刻起你们的使命就是一起为第六宇宙的利益而努力，你们的责任是在破坏与创造之间保持完美的平衡，并为整个宇宙的利益而努力。两人回答明白，话已至此，本次会议可以结束，诸位散了吧。众人走后，维斯问悟空，还是没感觉到身体有什么不一样吗？我现在已经开始注意到些什么了，我感觉到我体内有一种非常奇怪的能量，但我不知道那是什么。维斯告诉悟空，这可能就是你的毁灭能量，它已经开始在你的身体里出现迹象了。毁灭能量？你说的是破坏吗？不完全是，破坏是相似执行破坏技术的名称，毁灭能量和破坏在美学上是相似的，因为破坏这种能量的副产品。但这种能量不仅仅是一种简单的技术，当以后训练时您会明白这一点的。悟空想想就头疼，我什么都不懂，但他看起来仍然很棒，我会变得非常强大，不是吗？比鲁斯大人，我想我会非常专注于我作为破坏神的训练，我会变得非常强大，当完成所有特训时，我会再次挑战您，继续上一次没打完的战斗。比鲁斯笑道，这就是你的目标，让你成为神真是件糟糕的事情呢。我们回去吧。最后界王神向悟空道别，见其他人都走了，界王神询问巴朵斯，我呢？现在我该做什么？如之前所说，象帕大人和福娃大人在保持宇宙平衡的工作留下了很多烂摊子，公平地说，象帕大人比福娃大人的错误更多，无论如何您都还有很多工作要做，您需要尽可能地做好准备。悟空大人也将训练如何控制他的新力量，同时您将与您的助手一起前往神圣星球，了解成为优秀的创造之神所需的一切。基伯鲁先生正在等待仪式结束来带您走，他会叫您需要知道的一切。两个人简单地介绍了一下，界王神向悟空道别。他们走后，悟空再次低头看着自己的衣服，巴朵斯小姐，我必须一直穿着这种衣服吗？穿着它们我感觉不太舒服，只有在正式场合才必须要穿，比如神之会议。在您的星球上您想怎么样就怎么样，悟空大人。巴朵斯西帐一身，悟空就穿回了武道服，还是这样更好。所有事情都完成后，巴朵斯问悟空，那么我们的训练要现在开始吗？悟空一脸的不情愿，你知道吗，我几乎因为仪式会议什么的放下了一切，
我现在有些心力憔悴，难道我不能在睡觉后再开始训练吗？明白了，您想让我什么时候叫醒您？从现在起睡到35年后吗？悟空惊掉了下巴，我可不是比鲁斯大人，动不动就睡几十年的。我想明天就醒来。巴朵斯咯咯地笑了起来，抱歉，因为我跟随象帕大人太久了，所以我完全忘记了，不是所有人都像科尼斯雷克斯猫那样睡得那么久。看来这最近的生活会有很大变化呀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也就结束了，喜欢的朋友欢迎关注、转发、收藏加点赞，我们下期再见。